各位博友大家晚上好在我们还没有开始今晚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之前呢，请大家感慨大方按分享。南无阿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多萨玛萨布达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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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阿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多萨玛萨布达萨。好，各位佛友大家晚上好。在曼爹还没有开始与大家分享佛法之前，曼爹先热烈欢迎你们大家继续回来参与直播佛法分享。曼爹也非常感恩你们大家发出你们的慈悲心鼎力支持，因为有了你们慈悲鼎力支持，所以呢今晚在这个时候呢，你还可以看到曼爹开直播与大家分享佛法。愿你们慈悲鼎力支持所累积到的功德呢，使你们今年行大运，永获健康吉祥，以及常住以安乐中。好，现在呢我们大家要以一颗虔诚的心一起来诵念礼敬三宝的经文三皈依五戒，然后呢我们一起来向三宝祈求宽恕。
好，我们大家呢，现在呢，以一个虔诚的心，我们一起来诵念。阿拉汉萨玛萨婆德巴嘎瓦婆当巴嘎万当阿毗瓦帝咪，我今起手礼敬佛世尊，远离尘垢的阿罗汉，正等正觉者，世上最尊贵的圣者，礼敬一拜。苏阿卡多巴嘎瓦达达摩达玛那玛萨弥，法为世尊所善说，我今起手礼达摩，礼敬一拜。苏巴迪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三科三卡那玛咪，生前为善行已到的世尊之声闻深重，我今起手礼生前，礼敬一拜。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婆达萨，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婆达萨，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婆达萨，波坦萨拉南格查米。达曼萨勒南格查米，桑堪萨勒南格查米，罗帝央毗婆当萨勒南格查米，罗帝央毗达曼萨勒南格查米，罗帝央毗桑堪萨勒南格查米。达帝央毗婆当萨勒南格查米，达帝央毗达曼萨勒南格查米，达帝央毗桑堪萨勒南格查米，巴那帝巴达维拉曼尼悉卡巴达萨玛帝阿米。阿迪那达那维拉曼尼悉卡巴达萨玛迪阿弥，伽弥苏弥扎扎拉维拉曼尼悉卡巴达萨玛迪阿弥，摩萨瓦达维拉曼尼悉卡巴达萨玛迪阿弥。Surami Raja Maja Pamadatana Viramani Sikapadan Samadhyami Imani Pancha Sikapadani Samadhyami Imani Pancha Sikapadani Samadhyami Imani Pancha Sikapadani Samadhyami悉地那苏格丁仁帝，悉地那婆伽桑巴达，悉地那帝波丁仁帝，达斯玛悉拉毗舍达耶，因戒得生善戒，因戒得获财富，因戒得大涅槃，归因此境界，萨埵萨埵萨埵。啊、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向三宝祈求宽恕。卡耶那瓦扎亚吉德那巴玛德那玛雅嘎当阿扎亚嘎玛咪班德布里班雅塔塔嘎达，对于佛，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语之所生，一切我今佛前皆忏悔。每愿加倍令障消除，礼敬一拜。伽耶那瓦扎亚吉德那巴玛德那玛雅嘎当阿扎亚嘎玛咪达玛三地地嘎哈嘎里嘎，对于法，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语之所生，一切我今法前皆忏悔。每愿加倍令障消除，礼敬一拜。伽耶那瓦扎亚吉德那巴玛德那玛雅嘎当阿扎亚嘎玛咪桑卡苏巴迪巴那哈诺达拉，对于生邪，我过去所造诸恶业，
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义之所生，一切我今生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障消除。礼敬一拜。好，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诵念三宝功德随念经和泰国十方三宝复位经。好，我们一起来诵念。一地比舍巴嘎瓦阿拉汉萨玛萨摩德比迦迦拉那萨班诺苏嘎多罗嘎比德阿诺达罗波利萨达玛萨拉蒂萨达迪瓦玛诺萨那摩德巴嘎瓦蒂如来是一位尊贵的圣者，阿罗汉，正等正觉者，明行记住，善事世间解，无善事调御丈夫，天人师，佛世尊。摩当耶维当亚瓦里巴南扎勒南格扎咪，我誓愿生生世世归佛之道，抵证涅槃。那帝咪扎勒南含扬。摩德弥萨勒南瓦兰，伊帝那萨迦瓦杰那诃德弥迦亚曼伽兰，以我并入其他归处，佛陀是我至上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苏阿嘎德巴嘎瓦达达摩三地提哥阿嘎提哥。A hi pa si ka o pa na yi ka pa cha ta me di ta pa vin yo hi di 世尊所善说的法，现前可见无过失的，仅来自看他引导向内观，为每个知者皆能证知的。达曼耶维当亚瓦里巴南萨勒南格扎米我誓愿生生世世归法之道，体证涅槃。那帝弥萨勒南含扬，达摩弥萨勒南瓦兰，伊帝那萨迦瓦杰那诃德弥迦亚曼伽兰，与我并入其他归处，法是我至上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苏巴迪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桑格阿乌苏巴迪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桑格呀呀巴迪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桑格萨米提巴迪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桑格呀迪达萨达里波利萨尤伽尼阿塔波利萨波伽拉耶萨巴嘎瓦德萨瓦嘎桑格阿胡内哟巴胡内哟达吉内哟安加里嘎拉尼哟阿诺达拉波尼亚克当罗嘎萨提世尊的声闻声众是善行已道，真正行道，真理行道，以及正当行道的几十双八倍的世尊之声闻声众，是可供养者，可供奉者，可施以者，可贺长者，为世间无善的福田。三堪耶维当亚瓦里巴南萨勒南格扎咪，我誓愿生生世世归生之道，抵证涅槃。那帝弥萨勒南含扬，三可弥萨勒南瓦兰，伊帝那萨迦瓦杰那诃德弥迦亚曼伽兰，以我并入其他归处，僧伽是我至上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布拉巴拉萨米布拉巴达古南布拉巴拉萨米布拉达米当布拉巴拉萨米布拉桑伽南多伽罗伽班亚比万扎耶萨巴多萨巴娑萨巴诃萨巴白
Sapagrasanijangrai Vivanjaye Sapadanan Sapalaban Pavantu Mirakantu Surakantu Aganirasami Prabhada Gunang Aganirasami Pradamitang Agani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 Kapayan Vivanjaye Sapato Sapaso Sapagra Sapapai Sapagra Sanichangrai Vivanjaye Sapadanan Sapalapan Pavantu Mirakantu Surakantu Tasing rasami prabeda guna tasing rasami pradamitang tasing rasami prasang kanang dogaru kabayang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jaye sabadanan sabalapan pavantu mirakantu surakantu Hodadi rasami prabeda gunang Hodadi rasami pradamitang Hodadi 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 kapaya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jaye sabadanan sabalapan Pavantu mirakantu surakantu Pajing rasami prabeda guna Pajing rasami pradamitam Pajing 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 kapaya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jaye sabadanan sabalapan Pavantu mirakantu surakantu Pajarasami prabeda gunam Pajarasami pradamitang Paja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 kapayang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jaye sabadanan sabalapan Pavantu mirakantu surakantu Udang rasami prabeda gunang Udang rasami pradamitang Udang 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 kapayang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jaye sabadanan sabalapan Pavantu mirakantu surakantu Isang rasami prabeda gunang Isang rasami pradamitang Isang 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 kapayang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jaye sapadanan sapalapan Pavandu miragandu suragandu Padavira samim prabhadagunam Padavira samim pradametam Padavira samim prasankhanam Dukarukabaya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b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jaye sabadanan sabalabang Pavandu miragandu suragandu Agarasamim prabhadagunan Agarasamim pradametan Agarasamim prasangkanan Dukarukabayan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jaye sapadanan sapalapan Pavandu miragandu suragandu 祈愿十方三宝之圣光保佑我完全脱离一切痛苦忧悲苦恼疾病厄运危难以及冤亲债主也保佑我获得一切财富及成就萨度萨度萨度不善生生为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各位佛友大家晚上好在这边呢曼蒂给大家一些时间呢敞开大方按分享到你们的个人脸书主页和各大小群组希望说你们的分享呢可以接触到更多的人呢有机缘在他们的这一生里面呢可以听闻到佛法所以这个时代呢我们就是借用这个网络这个平台呢可以把这个佛法呢传到世界各个角落如果要把佛法传到世界各个角落呢就是要看我们大家去分享我们都知道在这个世间上呢我们要找到一个地方有人向我们接受佛法这种的机缘呢是非常的渺茫但是很荣幸的我们今天可以借用这个网络这个平台把这个佛法呢分享到世界各个角落如果你们有亲戚朋友住在其他的国家的话那么你们也可以把曼蒂今晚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呢分享到他们的个人脸书主页希望说他们住在其他的国家呢也可以有机缘听闻到佛法所以如果我们不要我们的佛教徒人口流失的话呢那么我们必须要把这个佛法分享出去当我们每一个人对佛法有了解的话那么很自然的我们对三宝对佛教的信心不会退失掉所以有时候没有佛法在引导之下那么我们可能对三宝对佛教呢会退失信心所以我们的佛教的教法呢可以延续在这个世间多久呢就是要看我们这个时候呢我们是否有把这个佛法分享出去而且我们都很清楚的知道自从佛陀开始到现在佛教还可以继续生存在这个世间就是一直以来都是有人一直在分享佛法所以有人一直在分享佛法那么我们呢可以看到佛教呢还继续的生存在这个世间而且呢也可以让更多的人呢有机缘听闻到佛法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慷慨大方借用这个好的因缘把曼蒂今晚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出去分享佛法呢其实在佛陀的教法里面呢是一件善事我们在做所以当我们在做这件善事的时候呢我们其实呢是为我们自己的善业加分所以这种的善事我们做了以后呢我们都可以得到人天欢喜与赞叹所以在此呢曼蒂给大家一些时间按分享等一下曼蒂再回来还没有按分享的佛友们呢请你们大家慷慨大方按分享
好，各位佛友来，大家晚上好，大家晚上好。在满爹还没有开始正式与你们大家分享佛法之前呢，满爹就热烈欢迎你们大家继续回来参与直播佛法分享，也感恩你们大家慈悲鼎力支持。所以呢，因为有了你们慈悲鼎力支持，所以你们在这个时候呢，还可以看到满爹呢开直播与大家分享佛法。所以当你们慈悲鼎力支持曼爹的直播佛法分享的时候，那么你们自己呢也是有机缘呢在听闻曼爹在讲解佛法。所以这种的善事呢，我们大家呢都可以在自己的舒服的地方都可以一起在做，因为在我们佛陀的教法里面，我们都可以看到听闻佛法讲经说法呢都是一件善事，我们都在做。而且很荣幸的，现在这个时候我们借用网络这个平台，所以我们可以在自己的舒舒服服的地方呢可以做善事。所以你们慈悲鼎力支持所累积到的功德呢，使你们今年行大运，永获健康吉祥，以及常住以安乐中。好，来，大家晚上好，再次跟大家说声晚上好。好，今晚我们还有很好的机缘，我们一起来了解佛法。所以我们身为一个出家人，向大家分享佛法、讲解佛法呢，是我们其中一个任务。所以如果我们没有把佛法分享出去的话呢，那么世间上呢就会比较有很少人去了解佛法。因为身为一个在家人，一般上呢想要花时间呢深入经藏研究佛法的话呢是比较困难。所以呢分享佛法呢、讲解佛法呢，就是我们出家人要去扮演这个角色。所以今天很荣幸的我们大家有这么好的机缘，而且我自己本身呢也是有曾经去深入经藏，去佛学院去研读佛学，所以呢今天还有这种的能力、这种的本事向大家讲解佛法。所以我一直以来我一直在跟你们大家讲解的，就是说我所了解的佛法只是跟你们拿出来分享罢了。所以每一个人，我相信不管是谁在讲经说法，在讲解佛法的时候呢，都是看他个人的理解领悟，所以他们只有拿出来分享。但是否是很对呢，这个我们就没有办法考究了。所以你们听闻佛法的人呢，你们也是要用智慧啊，不要说所有我们讲经说法的人呢你们就大小通事全部都把它认同是对的。因为我们大家都有不同的程度的嘛，学佛都有不同的程度去了解佛法的。所以呢看每个人的程度到哪里，所以我们就讲解的佛法就是到那个程度。可能你的程度会比我高，所以可能你听起来我讲解的佛法可能会好像不适合这样，好像不对这样啦。但是没有问题的，如果你认为我们在讲解佛法的时候呢，你认为好像不对，好像有点不适合，有点错误的话呢，那么你可以不要接受的。因为佛陀本身也是有鼓励我们不要随便接受自己导师所讲的法。甚至呢佛陀也是在噶拉玛经噶拉玛苏特拉
噶喇嘛这部经，佛陀也是有鼓励不要随便接受，即使是我们导师所讲的法。然后呢，佛陀也是有鼓励我们不要随便接受，即使我们宗教经典里面的教法。所以我们不要一听我们就马上就认同啊，这个是对的，那个是对的。所以我们自己要多闻，我们自己要多闻。哦，我们身为一个佛教徒啊，我们不可以只能听闻一个人在讲经说法的。如果我们只是听一个人在讲经说法的时候呢，会很危险的。所以变成说我们会偏向一边哦。所以在南传经典里面有一部经叫做吉祥经。所以在这部吉祥经里面呢，佛陀也是有说到，我们身为一个佛弟子，我们必须要广学多闻。广学多闻。所以呢，我最鼓励的就是说，你们如果可以的话呢，你们如果可以的话呢，直接本身去看巴利经典，你直接看经典，原本的巴利经典，这个最好的了。如果你能啊，如果你有本事的话呢，最好你直接看经典啊。那么如果经典里面他这样讲，这个就是要看你怎样，这个也是要看你的理解力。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去看每一部经典啊，我们都会有不同的答案的。我们每一个人所领悟的经典里面的法呢，都会不一样的。因为我们的智慧有不同的程度嘛。所以像我们这样啊，像我们身为一个出家人的话呢，大部分呢我们都会以先自己先去看经典，本身先深入经典，去看经典里面讲的这些教法，然后呢在什么经什么经，所以我们先去把这个基础打好。那么如果我们有了这样的基础，那么对我们哦，在面对社会的人，面对信徒，或者是在面对其他的出家人在讲经说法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有一个判断力。最少我们自己会有一个判断力，我们可以知道哦，信徒他们的认知，他们的看法，其他出家人在讲经说法的时候呢，我们自己也可以有一个判断力，到底他讲的是否是正确还是不正确了。但是如果我们没有自己本身深入经藏去把这个基础打好的话呢，那么我们如果只是靠出家人讲经说法，或者是靠在家人讲经说法的话呢，这个是会比较危险一点啊，会比较危险，因为你没有那个程度真正的自己有那个判断力可以去判断哦，那个说法者他们所讲的法到底是有没有啊符合经典里面的教法嘛。因为我们都相信每一个人每一个宗教哦都是有他们的经典的嘛，基督教也有，回教也有哦，我们佛教更不用讲咯。所以我们如果是信仰佛教，那么我们必须要哦对佛教经典里面的教法哦有一些认识，这个是我们最基本的基础来的。就好像基督教他们，你看他们自己真的有研究他们的 Bible 啊哦他们的圣经。所以你看他们的教法呢，都是依据他们圣经里面所讲出来的咯。那回教也是，回教他们也是有他们的果案嘛，对吗？所以大致上他们都是依他们自己的宗教经典教典哦来认同他们所信仰的宗教的教法，就是这样这样这样。所以很多时候因为我们现在是接触我们佛教的经典的教法嘛。所以很多时候呢有一些人可能会问我们关于其他宗教的东西，但是我们也不能说对还是错，因为他们是依据经典里面讲的嘛，基督教依据他们的 Bible 去讲，回教依据他们的国案去讲，那么我们南传依据我们巴利藏经典去讲，然后呢北传藏传佛教他们也是依据他们的经典去研究去了解去讲解嘛。所以到底我们要讲去说他对还是错呢，对吗？
因为他们都是有依据他们的经典嘛。今天就是因为我们没有接触到他们经典，我们只是以我们的经典来做一个结论，说，哎，对方因为他们讲的法跟我们的经典里面讲的法不一样，所以我们就会说他们错了，大部分都是这样的嘛，对吧？但是我个人的认为是说，我们只是不认同，如果我们今天我们接触到南传巴利经典的教法啊，我们知道是这样，那么其他的宗教经典里面讲的，我们最多我们不去认同，我们也不可以说错，因为我们根本都很难。如果我们说错还是对的话呢，那么肯定会得罪对方咯，对不对？对方应该会不喜欢的嘛，所以我们只能说我们不认同哦，我们不认同这样的说法、这样的看法、这样的观点，这样可能他们听起来还比较舒服了。所以有些佛友他们就是因为他们也是有听闻到北传的东西，所以他们就有时他们就跑过来跟问我，那么我不可能说啊那是错误的，那是不对的，我只能跟他们说，因为他们的经典是这样讲嘛，所以你要怎样说不对呢？是不是？我们不能说他们不对，因为他们就是依据他们经典里面就是这样讲，所以我们要怎么说？我们要怎样去判断？我们只能说，在南传佛教的教法里面是没有这样的说法咯，因为我是以南传佛教的教法为主嘛，所以我为了不要得罪对方，所以我只有这样讲啊。因为就好像阿弥陀佛，西方极乐世界，很多人都接触到南传了以后，他们就开始有怀疑了嘛，所以他们有时会真的要来找我们来确定说，是否真的是有西方极乐世界，是否真的是没有。那么，以我们站在中立的角度来说，我们只能说，因为他们的教法里面就是有这部经，他们的经就是有这样讲，所以他们就认为有啦。那么我们对我们南传来说，我们因为没有这部经，所以我们就不认同有咯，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有这样跟他们讲咯。所以你要了解南传的教法，你就是好好去了解南传的教法。然后呢，其他宗教呢，你就是听听，你 OK，你认为 OK 不是 OK，不 OK 就不 OK 了嘛。因为宗教信仰都是个人的嘛，很 personal 的东西来的。所以有时啊，如果我们去讲他们的不对，如果我们讲他们的负面的，对方一定不能接受的。因为我们是说法者，所以为什么有时我们在讲经的时候啊，哦，我们会受到人家攻击啊，会受到人家批评。在 Facebook 讲经说法，你还好一点啦，啊，哦，最少我看到我的来进来看我直播的佛友们还好像，应该是佛教徒比较多，所以他们就没有什么东西讲。也没有说对与错，就是一直看着我讲，也没有不知道有没有看我，也不知道，对不对？所以在 Facebook 讲经说法，没有这么复杂。但是如果在 TikTok 讲经说法，哦，是比较复杂，因为里面呢可能有很多哦，不是佛教徒，或者是有一些对佛教没有了解，哦，有一些是完全倾向北传，哦，倾向南传的教徒很少的，在这个事情上，真的。北传的比较多，所以有时候我们在讲到他们的一些观点哦，我们不认同的时候，我们讲佛陀没有这样讲的时候呢，对方就开始就牵系到他们的牵动到他们的情绪哦，所以他们有些不能接受，他们就放出那些留言哦，有一种攻击性的所以。所以，要讲经，要讲我们的教理的话，有时，哦，如果串到对方的个人的信仰、他们的认同、他们的观点、他们的看法的时候呢，那个有时会一个问题哦。所以其实，在佛陀时代也是这样的。佛陀是在生的时候，哦，他在转法轮，在讲他领悟所领悟的法的时候。他很多时候，他也是，佛陀其实真正，你好好去研究啦。佛陀讲法，
哦，他其实他不是做攻击性的嘛，他也不是做批评的嘛。如果你用不同的角度，用你的智慧去判断，佛陀在讲经说法的时候呢，其实他不是批评，他也不是在毁谤，他是在纠正，人类的错误的信仰，他们的错误的观点。所以，如果你用这种的智慧去看佛陀在讲经的时候，哦，我们就会看到佛陀也是一直在纠正，一直在纠正我们人的错误的观点啊，错误的信仰啊，错误的传统啊，错误的文化啊。但是如果我们没有智慧来看佛陀这样讲解的时候呢，我们会下个定论说佛陀会再毁谤我的，再毁谤人的信仰。诽谤人家传统，批评讲哦，所以我们会用不同的观点来判断佛陀就是这样的人。所以有时候我们在讲经说法的时候呢，哦，我们也是同样的，因为在经典里面，我们也是在引用佛陀的那种的方式。佛陀，诶，其实我们讲经说法啊，大部分我们都是在引用经典里面的教法的，知道吗？而且。在引用佛教的教法的时候呢，哦，很多时候呢，我们的方式在讲解的时候呢，其实有时候呢，会对那些一般的人，如果没有真正对佛教没有信心的话呢，他们就比较难接受了。这是我个人有面对的这样问题啊，包括佛陀在世的时候，他也是有面对这样的问题，但是没有办法，没有办法，有时候我们为了要纠正人家的错误的观点，啊，我们希望说，哦，让对方可以有一个正确的看法，哦，所以变成说，我们会在讲解的时候，可能我们会跟他的信仰啊，跟他的文化啊、传统这些会有冲突，所以没有办法避免的，没有办法避免的。所以如果我们怕的话，那么我们就不用全部人就不用讲经说法了，对吗？所以有时没有办法的，有时啊，我们就是要大家可以得到比较有正确的观点，那么我们有时候我们要讲出对方的那种的错误的观点咯。如果你有智慧的话，OK 咯，你可以接受咯。哦，像佛陀在世的时候。很多很多，就是因为，可以接受佛陀的教法，所以他们就放弃他们过去的错误的那种的观点，那种的见解，所以到最后他们就接受佛陀的教法，然后依教奉行，所以很多都成功了。只有那些可以接受佛陀的教法，放弃他们过去的那些不对的信仰、见解、看法的话呢？这种的人呢，就可以一直往上去咯，往上，所以他的这个人生的道路呢，会越走越光明哦。就好像以我个人的本身的经验，我就是这样的人哦。啊，在我还没有接触到佛法的时候呢，哦，我好像普通人这样拜神啊，什么神都迷信啊，很多东西我都很乱乱相信的。然后自从我接触到佛教了以后，我再去慢慢的去了解。所以我就放下我过去很多的那些信仰啊，哦，那些迷信的东西，那些错误的观点、看法、做法，所以我就接受佛陀的教法。所以我就感觉我现在这样跟着佛陀的教法，我了解的，然后我就把它落实在我的生活中。所以变成说我感觉诶，不错嘛，这样的教法，哦，因为佛陀的教法里面，他最强调的就是什么呢？他把所有的那些身口意善行，跟身口意恶行呢，讲解得非常的清楚，讲解非常的清楚。所以呢，因为我们有了解了嘛，所以我们就知道咯，我就讲的善行是什么，恶行是什么，所以变成我们有一个很清楚的一个概念，所以我们就往上方面一直去修咯。所以当我们一直往上方面去修的时候呢，那么呢，很多时候呢。我们感觉到，哎，我们的这条生命呢，好像越来越好，你知道吗？我们的
发觉感觉到我们这条生命比我还没有学佛的时候、哦、更加好，更加好。而且我们的思想，我们的思维，我们的烦恼呢，我会感觉到哎，好像会越来越少这样、哦、不会像以前，不会像以前没有学佛的时候呢，很多烦恼，很多苦恼、哦、很多就是很多问题就对了，心里面呢很难得到清安，太多了，那种污染的心太多了。然后呢，当我接触到佛陀教法的时候呢，然后呢知道什么恶不要去做，什么善要去做，就是因为我们在这样去做的话，善的我们一直做，恶的我们没有去做，所以你慢慢的我会感觉到，慢慢感觉到哎，烦恼会少了很多、哦、苦恼很多方面不好的负面的好像很少很少，反而心里面过得比较扎实，比较心里面过得比较快乐清安啊，所以我就感觉到哎，这样的教法呢就会很好了。所以从这边呢我们也是有一个典故，但是这个啊，萨仁魔王安古里玛拉他是最好的一个例子嘛，对不对？他就是因为没有接触到正当的教法，所以呢他就被误导了，被误导了要去杀人。所以如果你有去看安古里玛拉这个他的生平的时候，你会看到安古里玛拉其实他很痛苦的，所以你不要以为他杀人很好玩，其实过后呢其实他真的很辛苦的。但是因为他的那个观点哦，被控制了，必须要去杀人，他的师父教导他，他的师父去误导他，他必须要去杀1000个人，所以他每杀一个人他都很辛苦的，但是没有办法哦，但是他又没有遇到像佛陀这样的人，所以他每晚呢都过得很懊恼很痛苦，因为杀人其实普通的人啊，对一般的人来说啦，杀人过后呢是心里面是一种折磨来的，我相信啦不会好过的。所以为什么他这么容易接触到这么容易接受佛法呢？就是因为他所造的那些恶行、哦、给他带来很大的痛苦，尤其是心里面得到很大的痛苦，所以他很荣幸的他遇到佛陀，所以佛陀呢就跟他讲解要怎样去做一个人，要怎样去修什么法，我们要怎样去修，诶，他马上就知道了，马上他就可以接受了，所以他一接受了他就努力的去修，所以在很短的时间里面呢他就觉悟了，他就成为阿罗汉了。所以你看哦，一个人啊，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中啊，贵人善知识是很重要的咯，真的很重要的。如果我们没有遇到一个真正的有智慧的人、哦、有修行的人呢，我们的人生的目标啊真的也不知道在哪里的，也不知道在哪里。所以有时候因为没有遇到这种的人，所以有时候我们啊造了恶我们还不知道。我相信每一个人造了恶都会很痛苦的，都会很痛苦的。但是他因为没有遇到有贵人啊，所以他没有遇到有慈悲的人，有智慧的人在引导他，所以他就没有办法从那痛苦里面跳脱出来。所以我们在这一生里面、哦、我们必须要要有贵人，要有善知识，要遇到有智慧的人啊，这个就是重点。所以如果我们在我们这一生里面我们可以遇到有智慧的人、哦、有修行的人，有道德的人，那么我们就会我们的人生就开始改变我们的方向了。所以在佛陀时代很多这样的例子啊，很多这样的例子，那么我自己本身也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哦。那么我相信有一些佛友，我也是有遇到一些佛友啊，我也是本身也是有一些佛友跟我分享，他自己就是因为有遇到我们在讲经说法、啊、
尤其是在借用这个网络这个平台 MCO 开始的时候，哦，很多很多出家人呢都会利用这个网络这个平台在讲解佛法，那么很荣幸的他有机缘接触了，所以让他的这个人生方向呢完全改变，完全改变了。所以有很多例子我们都可以知道，我们人生中要遇到一个有智慧的人，有道德的人，有修行的人，这个就是要看我们的因缘有没有这个福报，有没有这个机缘。所以为什么我要你们时常有空啊，哦，要去接触这些那些出家人啊，出家人他们有智慧，他们有研究经典的，哦，然后呢你自己去用你的慧眼啊去观察那些出家人，如果他们真正的是走上有修行的，哦，没有乱来的话呢，这种的出家人呢，我希望说你们可以去多去跟他戒缘，跟他去戒缘，就是其实对你本身的业是很好的，对你本身的业很好。因为如果你有一次去接触这种的人呐，啊，然后你有去支持他的话呢，你所造的这个因呢，会让你的未来世你还会遇到这样的人哦，真的你还会遇到这样的人哦。所以你如果你这一生你不会把握住这样的机缘来种这个因的话呢，那么在你的未来哦，你的未来你要遇到这样的人应该是很难的，很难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佛教讲的一业咯，这些就是其中一个业我们要去做的咯。哦，就好像吉祥经里面第一句实际讲得很清楚的嘛，哦，远离愚痴者，亲近善知识嘛，啊，亲近善知识，这句话很重要的。善知识他是有智慧，有了解佛法的人，有修行的人，有道德的人，有道德的人，他没有，他所教导的都是要我们怎样去正式的去修，没有迷信的，啊，这种才叫做善知识。所以如果你没有去种这个因的话呢，那么你在你的未来世你要遇到善知识真的是很难，而且我们要知道在这个世间上的善知识很难遇到的，你知道吗？很少能遇到的，你知道吗？啊，所以今天我们在这个世间上我们看到很多人哦，他们真正的要遇到善知识，然后可以接触到正当的佛陀的教法的人，这种的人其实不多的。比如说你现在，比如说我们现在，我们只是现在做一个比喻，比如说我们大家都知道说哦，南传佛教教法是比较正统咯， OK， 比较正统。所以呢在这个世间上你去看，大部分的人呢能接触到这种的教法呢是很少的，那么很少的。大部分的人你可以看到接触到其他的宗教咯，其他的宗教哦，多过我们佛教嘛。然后呢有一些是佛教徒，但是呢他所接触到的又不是正统的佛教哦，他接触到的都是后期的佛教哦。后期的佛教呢，后期的佛教啦哦，他们不是不好，但是他们所教导的，他们所引导的呢是没有得到解脱的。他们没有说像我们南传佛教的教法有直接引导我们怎样去修这个解脱道，怎样可以在这一生里面呢都可以得到解脱的。即使我们这一生我们得不到解脱，但是我们现在所修的这个法解脱道对我们本身也是很好啊。因为如果我们在修这个解脱道的时候呢，我们也是在累积这个解脱业啊，我们这一直在种这个业，让我们未来世啊，我们还有这样的业哦，可以牵引到我们还继续走这个修这个解脱道，知道吗？但是其他的不太，我们不要讲其他的宗教是完没有解脱，我们不要讲其他的宗教啦，因为他们完全没有解脱道的嘛。所以如果你没有接触到解脱道怎样来修的话呢，那么你是没有机会得到解脱的，你是完全不会得到解脱的。因为你没有那个资粮，你没有去修这个解脱业啊，你完全没有去累积这个资粮，所以你不能得到解脱了。所以后期佛教呢，他们教的就是只是人天福报罢了，他们教的只是人天福报，他没有直接带你去
去涅槃的境界，解脱的境界。他们好像其他的宗教一样，把你带到另外一个地方，先带你去另外一个地方，然后在那个地方他们说还可以修，但是我不知道可不可以修啦。因为据我所知，如果你要去到那个地方，你必须要有一些资粮了，但是他们好像没有讲得很清楚的。就好像说他们一般上后期佛教，他们所教导的是你要去西方极乐世界， OK， 你去西方极乐世界，所以你去到西方极乐世界，你才修，去那边修修，你才那边得到解脱。但问题是说，你要去到西方极乐世界，那个本钱要修什么法，你要去修什么法，你才有那个资粮，才有那个业，让你去到那个地方。所以你一般上你会去问这些修这种法的人啊，要去西方极乐世界的人呢，你去问他们，你到底要筹备什么资粮，你什么法什么善法你要修，你才有那个资粮去到那个地方。所以很多人不懂的，包括我以前学佛进入北传佛教的时候，我也不懂，我们知道要去那个地方罢了哦。所以他们唯一的一个法就是说，我们一直要念那个佛号，念佛号名字，一直念一直念。那么其他的就没有讲到了，那么没有讲到说布施啊要持戒啊，没有了。所以你看，在那种的传统，在那种的佛教部派里面呢，我们会看到那些人啊，哦，他们呢也是很多在他们的修道德方面啊、五戒方面啊、布施方面，他们没有做得到的。我自己手上也是有一些北传佛教徒的，但是他们在共生方面啊，在支持出家人方面呢，他们没有做的，很多没有做的。北传佛教呢，哦，他们一般上都没有去强调这一点。你们是学佛人哦，你们要去共生哦，你们要去支持僧团，要去支持出家人，所以在这一点他们做不到的。所以今天你会看到南传佛教徒才懂这种的道理。所以在南传的佛教的道场哦，你会看到很多那些信徒呢啊，他们还会哦一直来支持我们出家人嘛。那么你看北传佛教徒他们不来的，所以你看那些北传佛教出家人呢，他们呢自己也是要好像在家人这样哦，要去 marketing 啊，要自己煮饭啊，要自己去解决他们的早餐午餐啊，而且他们还有吃晚餐呢。所以变成说，你看北传佛教出家人呢，他们大部分呢、啊，他们都是要自己想办法去解决他们的三餐的，那么因为他们的信徒啊，他们的在家人啊，他们没有那个概念，因为没有人去，他们自己本身的那个佛教呢，没有去强调说，你们身为一个佛教徒，你们必须要去支持出家人，因为支持出家人呢，其实是很好的一个业，你们才去做，让你的未来是哦，你是有这样的好的因果，好的业呢，可以一直在可以再遇到出家人。但是今天他们所接触到的那种的佛教部派呢，所以他们没有这样的教法，所以变成你看，在家人是在家人，出家人是出家人，只是说他们在某一个日子里面，比如说初一十五啊，还是什么大日子，他们才来聚会罢了。那么剩下的时间呢，你会看到在家人跟出家人呢会有交流的，没有的，大部分呢。因为以前我曾经住在我另外一个北传师父的道场，我有注意到了。所以在他们的在很多那种不拜佛教的思想里面呢，他们没有强调这种的业他们必须要去做的。所以今天如果你是身为一个佛教徒哦，如果你没有时常去发出你的那种的慈悲心哦，去支持出家人哦，去接触出家人的话呢，那么以后啦，你要有这样的机缘遇到出家人呢、啊，很难的，很难的，因为你没有那个缘在那边了、啊，你没有那个缘了、啊，跟出家人的缘在那边，所以你不遇到了。尤其是你不遇到出家人的话，尤其是有正法的那些出家人的话，那么你怎样懂得怎样修解脱道呢？所以我自己的个人的观念是说，今天啊，不管是谁，我们如果没有真正遇到一个啊懂佛陀的教法的话啦，那么那个人呢就没有机会
去了解怎样修解脱道了。所以今天这条解脱道呢，就是靠像我们研究原始佛陀的教法，研究巴利藏的这些出家人呢，才会显手出来罢了。你在后期佛教，你在密宗、密教里面，藏传或者是北传那边那方面呢，我相信啊，你不会找到会有一个教徒或者是出家人会跟你解说解脱道。所以在如果一个教法里面，如果没有人会解说解脱道的话呢，那么呢，那个教法里面呢，就不会有人得到解脱了的，就不会有了。这是我所认识的啦，因为佛陀在要在离开这个世间的时候，他已经讲得很清楚了嘛。那个教法里面，如果有人懂得了解这个解脱道，解脱道其实就是八正道咯，八正道咯。所以如果你有了解佛陀的八正道，其实它是解脱道来的，戒定慧嘛，你把它浓缩起来，简单来解说就是戒定慧嘛。八正道里面就是教导我们怎样修戒定慧嘛。所以如果没有人懂得向你解说怎样修戒、怎样修定、怎样修慧的话呢，那么你就永远没有机会解脱了，没有机会解脱。所以在佛陀时代，就是因为很多那些外道教、外道的教徒，他们就是因为没有这个八正道嘛，没有这个戒定慧啊，所以他们是很想修行，他们真的是很想修行，但是因为他们没有办法遇到这种的解脱道，没有人去讲解，所以他们不能解脱。但是呢，他们所能接触到的是什么？人天福报，他们可以修到人天福报，他们可以修到上天界，可以，但是不能解脱了。所以如果你要得到解脱的境界呢，你必须要好好的去了解怎样修这个解脱道，就是你要讲修戒跟定跟慧。戒定慧三邪才是解脱道 ，OK。A 金护持城市派的僧众 ，A 金会有不善的果报吗？为什么你会这样问呢？城市派的和出家人不好吗？你的观点是说城市派的出家人是全部不是修行者啦，他们没有道德啦。所有城市派的那些出家人都不是没有道德，你的意思是这样啊？如果你有这样的错误的看法，你我要跟你讲，你最好不要有这样的想法。OK， 城市派他是僧众吗？你想他是僧众，僧众没有分城市还是哪里的，只要一个出家人，他好好有修，他懂得佛法，他讲修有持戒，有修禅定，不管他住哪里。他就是出家人。你的这句话问到好像城市派的僧众好像不是出家人，没有修行，是不是？是不是？你的意思是不是这样？城市派的和尚全部不好，是不是？所以呢，你认为说那个人去布施给这些城市派的和尚就没有果报是吗？如果城市派的和尚他有好修行，他可能是一果、二果、三果、四果呢？你讲讲。没有功德吗？所以你不要以这样的错误的观点来看出家人。真正的出家人呢，是没有分什么城市啊、森林啊，还是哪里的。重点那个出家人，他是合法的出家，有持戒，有修行，没有乱来。你布施给他，就是有功德了的。所以你讲这句话要很小心，那么。佛陀在世的时候，佛陀他们成道了，阿罗汉他的弟子们成道了，很多也是住在城市啊。你去看经典，佛陀本身也是住在城市很多啊。他没有不一定说住在，不一定说住在森林啊、树林，没有。你去看耶达万那，很多这些如果你去朝拜佛陀圣地的话，很多那些出名的那些圣地也是接近城市的。他们也是一直在给社会做出很多服务的你。所以这些人这些和尚没有功德吗？你不是给他没有功德吗？
他们可能是一国、二国、三国、四国很多里，所以你不能以这样的观点去看成四和尚、森林派。你不要以为成森林派和尚就是全部 OK 的呗，或者是住在树林、住在山洞那些和尚180%是 OK 的呗。我曾经有一个佛友，他寄一些照片给我看，看那些是森林派的出家人。而且是他们那时候他们在什么，在修这个千里行，千里行懂吗？现在很流行的吗？在泰国，哦，一般的出家人，所以他们呢只有每天走路啊，走几十公里啊，这样他们叫做这些和尚是修苦行的和尚嘛，对不对？所以对很多人来说呢，可能这些出家人呢，哇，真的好修行，因为他们是森林派，哦，不住在城市啊，哇，走路啊。走几公里这样啊，每天走几公里，这边走那边走啊，所以得到很多人赏识。OK，我们也认同，哦，但是呢，里面呢有拍照出来，然后呢，有一个佛友他寄这些相片给我的时候呢，我看到的是什么？这些有几个啦？有几个出家人呢？被拍到什么？还在吸烟的，还在吸烟的。所以你说他讲好修行呢？你自己可以认为啦，一个出家人，不管是在家人也好啦，你说吸烟是 OK 嘛？对吧？如果你说你是森林派，好好修行，很好修行的话，这个烟你都没有戒掉嘛？所以你要讲讲，所以我们不能看外表的，我们不能看外表的。前一阵子我去泰国。我去进修那间道场，哦，那边是一间超道场，是给所有出家人去进修，然后顺便去做忏悔的。然后里面也是有很多那些来自不同部派的那些出家人呐、啊，啊，也是有一些来自那些森林派的、啊，因为我们从他们穿着袈裟，我们大约知道他是来自什么部派的，城市的、森林的、苦行的。所以里面的那些出家人很多都是，哦，是出家人，不管他是来自哪一个部派。所以你不可以断定说，哎，这个出家人怎样讲？哎，在我们的观念里面，森林派的出家人是很好修行，哎，为什么他还会来忏悔呢？你会做错，你才来忏悔的嘛，对不对？你是森林派的吗？在我们的观念里面。他们是很好修行的，但是事实又不是这样哦，所以这个就是我个人的观点哦，我看到的就是这样。对我来说，哦，只要你如法合法的去穿袈裟，身为一个出家人，你好好去修，你懂你的戒律，然后懂得怎样去修解脱道，然后呢，佛法你有了解的话呢，不管你是住在哪里。城市也好，森林也好，山洞也好，谁布施给他，谁支持他，就是有功德。我曾经跟你们讲过，不知道你们还记得吗？在槟城有一个，这是真实的故事哦。哦，我是听我一个同我是听我的同修讲的，OK？我是不知道，因为那时我在外国，所以呢，我的同修跟我讲。他也是认识那个出家人，所以有一个出家人呢，他呢是真的是 OK 合法如法去出家，去泰国出家，然后回来呢，他自己住哦，住在哪里？住在槟城的那个升级山里面啊，山里面呢、啊，哇，很多人都认为哇不错哦，哦，因为在我们据我所知啊，尤其是我们马来西亚的人呢，非常赏识，非常喜欢支持那个出家人住在树林、住在山洞、住在森林的。这个就是我发现到的啊，我发现到的这个问题就存在在我们的马来西亚佛教徒身上。然后因为这个出家人呢，哦，他是住在树林嘛。在升旗山那边，所以就很多人支持他咯，很多人支持他。然后呢，慢慢
慢慢发觉到他一直跟在家人讨钱，讨钱说要做这个要做那个，一直挖钱，一直向他的那些去支持他的人呢，一直讨钱，说要买这个要买那个，然后过后呢，因为太多了嘛，善得善多终易福嘛，对吧？我们中国人有一句话讲得很清楚，善得善多终易福。所以到最后呢，发现到原来他讨钱为了什么？你们猜？你说这个出家人他一直向在家人讨钱，为了什么？你们可能也猜不到的，你们可能也不会猜到，我也不会猜到的。因为对我们的观念里面，一个出家人可以住在树林里面，哇，不错哦，应该很好的修行哦 ，OK 咯。到最后呢，爆出来什么呢？原来这个出家人，他向信徒讨钱，算一种骗了，那么，原来他把那笔钱呢，拿去哪里？去买毒品。哇，你相信吗？我都不信啊。但是我的同事应该不会骗我吧？那被爆出来呢，这个出家人哦，原来是拿钱去买毒品，然后呢，原来这个出家人呢，他是有吸毒的底的，原来他是有吸毒的底，所以他还是没有办法改掉，跑出来做出家人，到最后呢，被骗咯，骗在家人拿钱去买毒品来吸咯，然后被爆出来的时候呢，他就没有办法生存了嘛，很少人就慢慢不去支持了嘛，到最后呢，他讲呢，他就去偷东西，你知道吗？报纸都有登嘛，我看到报纸都有登，很多年前的事情了啦。报纸都有登出来，出家人偷东西被捉，然后呢，到最后呢，被逼还俗。然后我听说，我好像有问过另外一个出家人，我认识的，哦，然后呢，他跟我说，那个出家人到最后他也是自杀死掉，吸毒者。那很多年前了，其实我也没有，我不认识的，是一个同修跟我，因为我在报纸我有看到，哎，哇，出家人被偷东西，他去偷人家的东西啊，被捉嘛，然后呢，被逼还俗，到最后不能，所以你看，我们不能从外表去看一个人的，各位，所以我时常讲，我们身为一个在家佛教徒，在家也好，出家也好，尤其是我们出家人。我们必须要懂得怎么来修学佛法，我们必须要懂戒定慧，必须要懂得怎么修，那么不管我们住在哪里，我们都可以修。所以他住在树林里面，不是人间烟火，看起来很会修行吗？到最后呢，没有，不懂得修，反而去造那些恶业。所以你看，从外表里面你要去判断一个人好修行不好修行的，那么就证明说你这个人学佛学到没有智慧了。所以我们必须要去接触一个人，我们必须要去接触一个出家人，你要了解他是吗？你不要听闻，你不要从其他人的口中去了解那个出家人，你本身来接触他，观察他。我们是 open 的，我们没有盖住的。更好的话呢，哦，你穿起袈裟来接近他，更加好。你不要从外表看他去了解他，你要更深的去了解。你跟着他出家，跟着他生活，你就可以看得到了，一个人到底修行到哪里。从外表你看不到的，各位，我告诉你。不要从外表去判断一个人修行好还是不修行好，你会判断错误的。你判断错误的时候，然后你可能会造了那个毁谤业，有可能你会造了那个毁谤业哦。所以懂得那个方法修行，懂得那个方法怎样修解道套，那才是重点。不管你住在哪里，所以为什么在我们南传的经典里面，我们有看到的是什么？在家人都可以成道，在家人都可以成果。在家人呢，
都可以称阿罗汉呢。啊，你在其他部派佛教没有听说啊？女众都可以成道的，男众、女众都可以成道的，在家人、出家人都可以成道的，这是南传佛教的做法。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不管是谁，男的也好，女的也好，在家人也好，出家人也好，他懂得怎样修解脱道，那个才是重点。他懂得怎么修，不管你是以什么身份，不管你住哪里，你就是有机会成圣者的解脱。那你看阿难陀在哪里成道的？我们的佛陀的侍者阿难陀在哪里成道的呢？你说他不是在森林哦，他不是在山洞哦，他不是在树林哦，阿难陀时常都是住在佛寺的咯，都是住在寺庙的咯。啊，阿难陀他因为佛陀住哪里他就住哪里咯，因为他要照顾佛陀嘛。所以佛陀呢不是时常住在树林，不是时常住在森林的那嘛，佛陀因为他觉悟了嘛，所以他为了要度众生，所以他有时要住在城市里面讲经说法，住在寺庙佛寺里面接近城市，所以那时候呢吸引到很多很多城市的人呐、啊，可以容易接触到佛陀，所以呢很多都被佛陀度。佛陀他不是时常住在树林的哦，他觉悟了以后，他一般上都是住在佛寺，所以他时常如果住在佛寺的话，你说阿难陀他会住在佛寺吗？没有。他也是跟着佛陀住在佛寺，接近城市，所以你会去看到，你如果你去朝圣的话，你会看到很多圣地，很多那些圣地呢，不是在森林里面，不是在山洞里面，都是在离开大城市不远罢了。所以你们这学佛者要有正确的观念，不要一直认为说哇，我们城市派的和尚是没有用的，没有修行的，你会造了一些毁谤业，你会造了一些不好的业，所以你们要很小心哦。所以我时常讲，不要从外表看一个出家人，不管他是什么部派啊，你要了解一个出家人，你必须要接近他，来接近他，来观察他，你就知道他的修行到哪里。所以这个就是我今天要回答你这个问题，因为今天有很多人有这样的错误的观念，一直把我们住在城市的这些出家人呢，好像没有修行这样。但是你不要忘了，各位佛友，你不要忘了哦，今天佛教可以发展到很好，都是大部分都是靠城市派的出家人，像我们住在城市的，都是靠我们去转这个法轮。那些住在树林啊、山洞啊，他们为了要自己早日解脱，所以在转法轮方面呢，他们没有什么做到的。所以真正转法轮的，都是靠住在城市的出家人。所以呢，你看佛教可以维持到现在，都是靠城市和城市派的出家人来维持，来缅甸他。所以今天会有很多人能接触到佛教哦，能接触到三宝，就是因为城市里面呢有出家人，所以我们不可以排斥住在城市的那些出家人的功劳。因为你知道啊，住在树林，住在山林，住在山洞偏僻的地方，有你要讲经说法，你要转法轮，谁会去听呢？对不对？谁会去听？没有人去听啊。所以你要转法轮，你要佛教继续延续下去，那么我们还是要回来住在城市，城市才比较有人口嘛，比较有人住在城市，所以我们要转法轮，我们要转法，我们要教导众生，要度众生，就比较有那个机缘了。所以我住在西兰卡的时候，我在西兰卡的读书求学的时候，西兰卡佛教呢都是也是靠城市和尚去转法轮去度众生，所以西兰卡佛教呢也是一直保持到很好。为什么？因为很多出家人呢也是在城市里面研读佛学，转法轮，
教导信徒怎样修行，怎样了解佛法，都是靠城市和上去转法的。我也是去过那些比较偏僻的地方，在斯兰卡，他们纯粹在里面呢，他们什么都没有做，只是自修比较多，但是我们也是尊重他们，因为个人有志嘛。所以呢，佛教可以维持到今天，就是靠城市和尚比较多啊。如果每个人啊，哇，躲进树林了，我今天我也不会开直播了咯，我也不会讲经说法了咯。所以很多信徒都没有办法接触到佛教，了解到佛教了。如果我是一个躲在树林里面，山洞里面，树林里面，什么都不要管，管好我自己的修行就好了。就好像我之前去泰国，什么都不用管，我去那边然后修自己的东西，自己的心就可以了，管好自己就可以了。啊，你要现在你要等到修到一果罗汉了，那么佛法全部灭到完了，对吧？你要每一个人修到一果罗汉才出来呀、啊。几时呢？你说很难吗？以前佛陀时代呢，就是因为佛陀有在，所以佛陀懂得怎么教，所以很快很多人家修到四果阿罗汉。所以呢，很多佛陀呢也不鼓励我们刚出家的出家人出来办事情转法轮的，没有的。佛陀时代，因为很多时候呢，那时候有很多成果的人，所以他们可以转法轮，所以他们可以协助佛陀呢。哦，度众生，佛陀时代可以，现在你要等到一个人修到一果罗汉，什么时候你说啦？每一个人都哇出家了，要去修行了咯，那么佛教肯定是完蛋啊。这是我个人的看法啦，那是不可能的，时代不一样了啊。你以为我们要成一果就成一果，你以为这么容易啊？佛陀时代可以，现在呢，我们的那个本钱的，我们成道的本钱了，哦，应该还要慢慢的去累积了。我曾经参加过一个 retreat，OK， 那时我刚出家不久，然后呢，我是跟缅甸禅师。去参加几个月的进修，然后开始拼啊，一直修，很努力的几个月去修，修到5个月，差不多5个月，然后呢，那个禅师跟我说，你去读书了，你去读佛学，然后呢，你去做一些弘法利身的工作。你知道为什么他这样讲吗？你们知道吗？他的原因为什么他要叫我停止了，不要再拼了？他叫我去读佛学，然后呢，读完了可以再协助转法轮。你知道为什么他会这样叫我去读书吗？他不要我继续了。因为在他们的这种的有经验的这些导师哦，他们了解我们要成道一果二果三果四果，我们必须要有本钱的。过去是如果我们修不够，资粮不够的话呢，这一世呢我们只有一直拼的话呢，我们这一世呢也不会成果的，因为本钱不够嘛。所以呢，他就叫我停止去读佛学，去转法轮，让我去再去累积更多那些善业，哦，去读佛学转法轮，教导人家怎样去修行，这些是其中一个业，其中另外一种本钱我们自己去累积，然后呢，希望说我累积够了，那么我要找一段时间我再去进修看我的这个本钱够了没有，如果够了那 OK， 那么我今生就可以成道。如果我们过去是本钱累积不够的话，这一生我们要成道是比较困难的。
所以为什么在经典里面你也是会看到什么呢？佛陀在世的时候呢，也不是说所有的出家人都可以成道的，有时佛陀也是有神通啊，佛陀也知道啊，在经典里面你可以看得到，有些佛陀呢也知道这个人呢哦，不能成道，时机还不够，时机还不够，所以呢佛陀呢就是还是叫他继续修继续修继续修啊，像有很多例子啦，很多例子我们可以看到，所以从很多这些例子里面我们真的可以了解到，哇，原来成道不是说哇你一直拼就可以哦，你没有那个足够的资粮啊，不能就不能的。所以为什么我一直在鼓励你们，你们在这个解脱道方面，成道资粮方面呢，你们必须要花出一些时间去修。你要修解脱道，你要得到解脱，你必须要修禅了，这个禅修很重要的。禅修，如果你没有禅修，你这一生你没有修禅，你完全没有去累积这些本，这些成道资粮，你没有啊。所以如果你们现在没有做禅啊，你的这个生死轮回啊，没完没了啊，我告诉你，你没有去累积这个本钱啊，你要解脱啊很难啊，你没有那个资本啊。所以为什么我时常鼓励我这边的信徒啊，你们多多少少都要做，每天都要做，花一些时间去做，不要完全没有做，对你们本身是不好的，因为这种的资粮很重要的。你不要期望说哇我这一生就要解脱，这个你暂时不要去想，先去做，去筹备这些资粮，慢慢去累积这些资粮，你资粮累积够了啊，你就会得到那个果报的。你不要去想未来的东西，先只问耕耘不问收获，是去做就对了，不要一直想着哇我要成道啊我要啊，你不要想到最后你变神经病啊。修行不是这样的，修行是说一步一脚印，老老实实去修去做罢了，不要有期望什么果报啊。所以你说不够波罗蜜，要做了，就回来再做了。所以你说你要不够本钱，你怎样成到一果？你要成到我们全部成一果啊！我看佛教啊，没有人去传牛肉，佛法没有人去传牛肉，是不是？这是我看到很多这些啊出家人啊，他们的贡献啊，转法轮啊，扶持佛教啊，这些出家人对我来说我是非常赏识他们的，不管他住在哪里，只要他可以为佛教做出贡献，维持佛教，即使他住在城市我也会杀戮他的。没有这种的人啊，没有这种的出家人，佛教早就完蛋了，真的。如果今天我换作是我啊，今天我躲进树林里面山洞，我不要管了啦。有多少人有机会接触到佛法？我手上有很多，自从我 MCO 开始开直播到现在啦，很多人就是因为接触到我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所以他们才真正的了解佛法，他们才懂得怎样去修。如果我不管啦，我说哎呀不要去管啦，我管了我自己的修行就好了，你说佛教会怎样？每一个出家人一出家啦要去修到一果啦，你说什么时候佛法谁会去传？你说等你们在家人来传啦，不要乱乱讲哦。我今天我看在 Facebook 啊，在 TikTok 我看到在家人转法轮啊，转到乱七八糟啊，转到很迷信啊，我看到几个啊开直播啊，在家人来的你中
转法轮啊，转到乱七八糟啊，转到被迷信去啊。有一个啊，借用出家人，借用道场来做他的网卖啊，一边讲法一边卖他的产品啊，你说够力不够力？啊，这样也可以哦，由在家人来转法轮啊，转到最后呢乱七八糟，所以呢，没有办法啊，各位。学佛就是要好好去了解，以及这个重点啊，佛教所讲的啊，这个业很重要的。今天你看很多其他对南传佛教教法的这些人呐、啊，他们没有了解佛陀的这真正的业力观，你看他们的所作所为。第一，不怕因果。肯定的，你对佛教的业力观不了解的话呢，你肯定是不会怕因果的，你肯定不会怕因果的。所以这佛教的这个业力观很重要的，很重要的。什么我们都不讲，我们强调你去注意看，很多出家人他们在讲佛法的时候。他们都是在强调这个业的，南传佛教的法，很强调这个业的。其他的宗教啊，其他佛教不派思想很容易的啦，你不用做不用紧的，你相信某某神啊、某某佛啊、某某菩萨就可以了，他们就会帮你了。南传佛教没有这样的，完全没有这样的说法的，全部都是靠自己的。这个就是南传佛教的教法，比较使人难接受，就是这样哦。很多人不大能接受，就是这样。因为你要自己去做才可以咯，你不做不可以咯。而且个人本身要做，哎呀，他如果不是出家人，他什么都可以讲的，对吗？因为出家人有四条大戒吗？出家人有四条大戒，所以呢，我们不可以讲我们的境界的吗？在家人没有四条大戒，你讲了啊，人家相信你都没有断头罪，所以在家人要怎么讲都可以的吗？有佛有问我，他说有一个在家人讲经说他是什么什么果位，哎呀，在家人呢，他没有这个四条大戒。这个大王已戒他没有吗？他要讲吹，他要讲讲，不是讲讲啦？你要相信不是相信啦？出家人讲就有问题咯，我告诉你，出家人如果讲啦，他是有果位啦。他第一，他已经犯戒了啊，因为我们出家人有一条戒，我们不能讲的，我们不能跟在家人讲，我们不能跟沙弥。比丘尼，啊，我们不能随便讲的，啊，这个是我们的戒哦。然后呢，讲到我们的断头罪这个大王已戒呢，如果我没有一果的话啦，我讲我有啦，完了，完了，我就犯了这个断头罪了，大王已了嘛，这个是叫做大王已，欺骗嘛。三轮法，我们不可以随便讲了。没有就是没有的，没有神通，我讲我有神通；没有禅那，我讲有禅那；没有果位，我讲有我有果位。我就是中了这个刀啊，这个断头罪，所以我的袈裟自动脱，不用还俗，自动脱。如果我继续穿袈裟，那么我才是真正的假和尚。犯了四条大戒的出家人呢，如果他继续穿袈裟呢，他就是假和尚了。所以这种的出家人呢，如果他继续穿袈裟，接受十方的供养呢，佛陀讲，他就好像活生生吞一个热铁丸一样，热铁丸烧烧的。现在他吃十方的饭了，
那他死后呢，他会下地狱，下那个地狱呢，就是每天都要去吞，活吞那一粒热铁丸，这个就是他的果报。所以不是开玩笑的，所以你看我们很多出家人都不敢乱乱讲我们有境界的，你注意吗？你们有注意吗？出家人，你们如果时常有听谁谁谁出家人讲，你很少听到他讲他有果位啦，有禅那啦，有神通啊，对不对？很少的，因为我们有戒的，那么我们出家人有戒的，那么在家人呢，哎呀，没有戒的啦，他要讲什么我们来知道，我们讲去肯定他是一果二果对吧？现在啊，在槟城啊，有一间道场啊，我是听我佛友讲啊，那边的所有的那边修行者啦，在家也好，在家人也好啦，都可以修到有禅那的嘞啊，你相信吗？在槟城有一间啊，那间道场啊，你去修啦，一定有禅那回来的我听了都摇头了。这些境界你为这么容易得啊，对，以你们在家人啊，你们一天花多少时间在修禅，你要得到禅那的境界，你要得到圣者的境界啊，你要连续不断的去修的，你知道吗？你不能说哎呀，我做一天，我做一半小时一小时两小时，然后呢又去做工，又乱乱又跑来跑去，你以为你可以得到禅呐、啊、我不大相信啦，我不认同啦，这是我个人我不认同啦，因为我据我了解，就是说你要得到禅呐、啊、也好，要得到圣者的境界的话，你必须要精进努力的一直去修，修修早上修到晚上，晚上修到早上，一直修，你才有机会呀、啊。你才有机会啊！像你们在家人要找吃啊，要这边去那边去，你说你有禅那、啊，哎呦，有禅那、啊、这么容易啊？你到禅那、啊、是你已经入定了，知道吗？你已经修到你的一心不乱，你已经得到那个禅那、啊、的境界，你还会跑来跑去啊，会去找朋友，还去上班呐、啊？不要笑死人呐、啊，对吧？禅那、啊、是什么都不懂啊。随便坐一坐，静一静，哇，以为就禅了、啊，那个怎么可能？你自己打幻想了。很多人现在学佛啊，我看了越学越可怕。所以你说到某一个人啊，他说他得了一果啊，我们没有接触到，我们不知道的。我们要接触他，我们才能知道的。我们不能从他自己讲啊，还是从谁谁讲啊，我们就给判断他，哦。没有啦，他都没有这条戒，但是出家人有戒，问题是出家人有戒，在家人哪有这条光头戒？没有啊，没有啊。佛陀所讲的，我所看到的是讲出家人罢了，所以这些戒、这些境界，我们不能随便讲的，我们不能随便，即使我有，我也不能讲的，犯戒的。我们有一切佛陀用这条戒控制我们，不要给我们随便去讲。为什么你知道吗？为什么我们不能随便讲到吗？一，我讲了以后你不信，你就会造口业咯，啊，你就会批评我咯。如果我讲了你相信，那么你就会迷住我咯，啊，你就会。把我当做什么偶像咯，迷住我咯，啊，佛陀不要了，佛陀不要在家人黏住我们出家人的，我们修行者呢，我们不要谁谁谁啊，特别时常来黏住我们的，我们不要了，不要了。所以这些修行者的境界，在家也好，出家也好，真正你了解佛法的人啊，都不谈的，我们都不谈的。但是有一些道场喜欢谈的哦，很奇怪的哦，有些人学佛很喜欢谈境界的哦，哦，有一些修禅啊，我很喜欢谈的境界的哦，很喜欢谈的哦，你谈了又怎样啊？你只是要名闻利养罢了吗？要希望更多的人来支持你，买东西给你支持你，给你好过罢了吗？为了名闻利养去讲这些东西，
你有本事真正教导人家怎样去修，那个才是好，才是正确的。我们身为一个真正的佛教徒啦，身为一个出家人也好，在家人也好，我们要真正的教导人家是怎样来修，那才是重点，要清清楚楚告诉人家。不是去讲你的境界，让人家迷住你的境界，然后呢，你不用教导人家怎样去修了啊，五戒都没有的很多。有啊，槟城就有一间道场，我听了我都摇头。在家人都可以得到禅，那以前在优化也是有一间，但是那个满地往生了，那个满地往生了，我是听说啊。哦，在家人来了，他说我去，他那个在家人啊，跟另外一个满地讲，那个满地跟我讲，哇，那个人啊，去那个优化有一间道场啊，我不要讲名字，OK？哇，他回来了啊。那个满地跟他说啊，他有三禅哦，厉害哦，在家人哦，去到那间道场去进修几天，回来就有三禅哦，哇，好料吗？好料吗？我相信那禅那是什么都不懂啊，禅那是什么都不懂啊，很多人都不懂啊。你会知道禅那，你以为这么容易啊？以我多么多年呐。的经验啊，我跟你说啊，你没有连续不断的去禅修啊，你想要得到禅啊，不很难的。一果、二果、三果、四果也是很难的，你没有，你必须要连续不断的去修的，你才有机会的。所以为什么我们时常要鼓励你们在家人呐、啊，哦，要去你去要去进修，花几天时间去修、去修、去修，啊，这样子就比较有机会。所以在南传的教法里面，有一些道场呢，他们有时会主办啊，十天进修营啊，十天禅修营啊，对不对？有一些道场啊，他们会这样的主办哦。啊，所以如果有这样的课程呢，进修课程呢，你可以去参加。啊，你不要抱着说啊，十天里面你就成果啊，你没有本钱不可以的啊，我告诉你啊。最少你十天里面，你去进修，你去累积那个本钱先。重点是去累积那个资粮。你没有这样去修，你的资粮慢慢 Q 咯，几 EQ 十块，两 EQ 一兆，三 EQ 十块呢？大家 EQ 十块、十块、十块，其实该摊个三百千呢？来点下股会点下吗？是不是？你需要很长的时间嘛？所以你必须要放时间下去。你要知道你有没有本钱成道，很容易的。你把时间投进去，你投资一个月，哪一个月的时间投资去进修？但是你去进修啊，你不要说爽爽就坐禅，爽爽就行禅啊，然后很多时间都在睡觉啊，看东看西，那个不可以的，那个不可以的。你真正去进修的时候，你坐行坐行坐行罢了。坐禅行禅，坐禅行禅，坐禅行禅啊，这个才是真正的进修啊！你不要说哇，一天里面才坐1小时、2小时，那个你去受八戒罢了，但是你不是进修，你要真正的去花时间的，真正的进修是怎样的啊？你去拼，你花一个月，你拿一个月时间去投资去进修看。如果你能成功，就是你 OK 咯，很好咯，因为你过去是有修，所以你有这个本钱，所以你这一世你进修，哦吼，你就成功了。如果你一个月里面你经济努力去修，但是你不能成功，不用紧，因为你的本钱不够，你的本钱不够，但是呢，你也没有浪费掉，最少你已经筹备了一些资粮了，你已经有一些资粮，你在筹备着了。只是还不够哦，所以你看哦，什么时候有空你再去哦，时常要去，时常要去这样哦。所以如果你要解脱的话啦，你要得到圣者的境界的话呢，一果、二果、三果、四果的话呢，哦，你一定要走这样的，一定要这样修的。所以你说那个在家人他能修到一果的话，他是否曾经有进修过？他曾经有去参加 retreat 过啊？这个你要去探讨一下，看他的背景，看他过去，他有没有去参加 retreat 过？他花多少时间去 retreat？ 如果他曾经有去 retreat 过，哦，有去进修过，
一段时间，那个我不敢说他没有啦，我不敢说他没有啦。有去参加进修课程的人，会比较有机会咯，机会会比较高一点咯。所以如果他未曾参加过进修课程的话呢，一天只是做一小时啊两小时啊，你说他会有果位，那我就不要说 yes or no 啦，我还是保持中立咯。等一下他真的有的话，我说没有就不好啊，对吗？所以你这样问啊，你这样问我们不可以的，错误的。你要真正知道，你要去接近他，你要去慢慢去了解他。你这样去问我们，我跟他都不熟的，你讲的那个人我都不熟，我怎样给你一个答案？对吧？不可能的啊！你对一个人不了解，然后呢，你只是为可能要满足你哦，给你随便给你一个答案，哪也可以的。我们出家人不可以随便给一个答案的吗？除非我了解他啦，除非我看过他有精进课程，他有参加过，他很努力在禅修。那个可能啊，我会认同，可能他有咯，对吗？但是如果我不认识他的，我哪里敢给你一个答案说他真的有呢？我还是保持中立啦，没有 yes 没有 no 咯，所以我不会给你一个很好的答案啦。但是我只是给你知道，是说一个人要成果哦，第一要看他过去是有没有累积足够的本钱，第二呢看他有没有精进努力在修。啊，像佛陀时代有一对夫妇嘛，很有钱的马哈达那，他父母亲非常非常的有钱，然后呢，就是因为他父母亲太有钱了，所以他呢就不要给他这个儿子呢独生子，不要去学习东西咯，就是给他每天呢胡所事事的过他的日子，然后呢他又安排到。等到他结婚的时候，他又安排到另外他的未来的太太也是很有钱的，所以两夫妇呢到这两个人到这结婚，所以合起来呢他的财产更多，但是因为他们有钱，所以他们就不要去写细东西，就每天这样无所事事的过日子。然后他的父母亲过世了嘛，过世了留了一大把那个财产给他的儿子跟他的媳妇，但是因为他的媳妇跟儿子他没有学识嘛，哦，他们就完全没有智慧来判断善与恶嘛，所以呢他就被他的朋友影响着，那些猪朋狗友来误导他，来教导他怎样去享受他的人生啊，喝酒啊，赌博啊，到最后呢他们两夫妇的财产呢被花光，被骗到网，到最后呢沦落为乞丐。然后呢有一天早上呢，佛陀就去托钵看到这一对夫妇，所以佛陀讲哦，这一对夫妇啦，如果他们呢有机缘接触到佛法的话啦，他们有机缘接触到佛法跟依教奉行的话啦，他们在那一生里面呢，他们可以成为四果，男的可以成为四果，你的可以成为三果。所以从这边我们看到的是什么？佛陀讲这一对夫妇呢已经有那个本钱成道了的，他们已经有那个资粮，已经有那个资粮成道了的，但是因为他没有那个我们讲的阴气咯，我们讲的那个福气咯，去依到佛陀的教法咯，所以到最后呢他们什么都没有，所以他错失那一生可以成道的因缘。所以从这边我们看到的是什么？佛陀讲就是一个人要成道，他就是过去是他有修，然后他已经有足够的资粮了，所以但是他这一生没有遇到，他就不能成道了。所以我相信你们现在很多佛教徒，你们今天可以听到正法的佛教徒啊，如果你们这一生有机缘听闻到正法正统的佛陀的教法呢，其实呢你们已经有很好的机缘了的，你们可能已经有那个本钱可以成道的，但是呢你们没有花出时间去进修去拼，所以可能呢你们这一生呢你们就错失了那个因缘成道。
我相信啦，我们每一个人呐、啊，在生死轮回里面呐、啊，要有机缘遇到正法啦，又可以听到解脱道的话啦，我们的福报应该不能忽略了的，应该是已经很好的福报了的。那下一步呢，就是要等着我们要不要投资我们的宝贵的时间去修罢了，这个就是看你们个人了。所以很多人错失很好的机缘，很多应该是很多可以成道的，但是很多呢还是要为着他的生活忙啊，家庭忙啊，亲戚忙啊，哎呀，还是在追求世间法，不看重这个修行，所以可能错失这个机缘，这一生可以成道的，但是他没有，他还是要追求世间法哦，没有办法哦。今天你没有好的福气啦，你不会遇到正法的，你一定过去世，你一定已经有遇到正法了，所以你这一生才有这个好的机缘听闻到正法。所以如果你们不珍惜，那没有人可以救你了，这是我所了解的。你现在这一生有这么好的业，遇到正法，你再不把它去投资在你的这个解脱道方面，有可能你会错失良好的机缘成道，就好像刚才我讲的那一对夫妇一样啊，那一生很可惜咯，男的可以成阿罗汉，女的可以成上果罗汉的，这是佛陀讲的，在法际经里面其中一个典故，你可以看到。所以就早该啦，我们广东话就早该咯。所以有机缘呢，这一生哦，因为我马来西亚很多假期的嘛，那你看又来了咯，马来人过年又要放假了咯，又要假期了咯，很多假期了马来西亚。但是有多少个人会投资把这个假期投资在进修呢？我看很少，很多都是投资去吃风咯，去找 gathering 啊，去找朋友啊，找亲戚啦，这边去那边去啦，啊，有时间投资在那边了，没有时间投资在禅修啊，没有时间投资在走修解脱道啊，没有时间投资在 retreat 啊，进修啊，没有。一有假期，很多都去享受了啦，我看很多，没有办法，哎呀，终身就是这样。不把自己的生死看得很重，不把解脱看得很重，所以没有办法，心里面魔太强了，心魔太强了，魔就是会障碍我们的嘛，魔就会障碍我们不要走解脱道的嘛，魔就是控制我们要追求世间法的嘛，享受人生，追求世间法，就是这样罢了，魔就是，魔力还是很强，真的，魔力还是很强，很多人都被魔控制到了，也不知道。那怎么办？你们有听经还好一点的，你们还会来听经啊，最少还可以醒一醒啊，有听经还会醒一醒，哎，我还是要去做布施，直接禅修。那些没有听经的，布施都不来做了，戒也不持了，五戒都不持了，啊，还是喜欢沉浸在世间法，享受他的人生， enjoy 他的 life 啊，布施啊，都难了，叫他来做布施都难，不要讲到禅修。所以你看我的十几个很少人的，我的十几个拜师的很少人的，我教徒很多，我自己本身的佛友也是很多，大部分都没有来的，不看重的，你也躲在家里啊，跟太太啊，跟儿子啊，跟家里人啊，我不知道啊，在家里做梦，禅修也不来，听经也不来，所以你说他还要什么？你叫他修解脱套啊，你叫他去里去，难哦，这种的人被魔障碍，中魔，魔啊，盖掉他的智慧，让他把这个解脱道啊、行善啊、布施啊没有看重。啊，魔是这样的，魔不喜欢你们
得到好处的，他要盖住你们，像佛陀这样哦，像佛陀这样哦，你看魔，请佛入世，快点，你快点走，叫佛陀快点离开世间，请佛入世，我们要请佛住世嘛，哦，我们学佛者，我们有智慧，我们要请佛住世，但是魔呢，要请佛入世，你快点离开，快点，快点离开这个世间，你在世间是阻碍我的这个地球在转，他不喜欢的，魔不喜欢人家行善啊、修行啊、追求解脱了，不要的。所以很多人中心魔都不知道，中到都不知道，还找借口了，还跟你找借口的。我这边也是有遇到这样的，你叫他布施，哦，修禅呐、啊，哦，更不用谈了，他会有很多借口的，很多借口的，魔障碍他了。中魔障碍咯，没有办法咯，魔的力还是很强。那我们又能做什么？反正业是自己的嘛，你不做不是做不做啦，那生死轮回你要自己去面对罢了吗？就好像那些人不持戒不布施，那是他以后他要去面对这个果报罢了吗？不，你不要以为哇，像我们华人的传统这样，对吧？哇，死了啊，不用紧的啊，我的儿女我的子孙会烧了一大堆钱给我用，烧物资给我住，烧银行给我，整间银行烧给我，要什么都烧给你什么，你不要以为有这样哦，你不要以为真的有哦，你不要打幻想哦，这个只是我们民间信仰华人的东西罢了，马来人、印度人没有的，阿摩兰奔波的，斯兰加人、缅甸人、全部泰国人没有这些东西的哦，难道我们华人死跟其他种族人死不一样的吗？难道我们华人死的有我们华人的世界，有我们华人的地方去吗？对吧？印度人、马来人、西方人、泰国人、缅甸人，他们死有他们的自己的地方去吗？没有的吗？我们佛教不讲这套是一样的吗？六道轮回罢了吗？只是六道罢了吗？不管你是谁，所有的众生就是在六道轮回转罢了吗？没有分华人、马来人、印度人，没有的。你下畜生道做狗就是狗，做蚊子就是蚊子，下恶道就是恶道的众生。你上天堂就是那个天人，就是天人罢了，没有分马来人、印度人、华人，没有的，没有了。所以有时我看到那些人呐、啊。哦，他们不会好好珍惜他们这一生的生命，然后去了解佛法去修，所以我就感觉他们有点可怜。我不知道啊，有你了解佛法越多的人，然后呢你很看重佛陀所讲的这个业的时候，你会看到人家没有做的时候，你会替他担心的。真的，你真的会替那个人担心的。你看他又不来做，又不持戒，又不布施，如果你真的会替他担心，以后他的很苦的。那么你看我母亲在世的时候，我也是我一直逼他做，有时我一直要他做、哦、我母亲也是对佛法不了解的嘛，他不看重，他也不在乎，他也不懂，所以他有来跟我住的时候，我一定逼他做，一定要做、哦、他不喜欢也不用紧，我还是要他多多少少去做啊，因为我们知道吗，你不做没有用的，以后我讲拜你都没有用的，你没有福报啊，你讲拜他，你拜他拜不到啊，因为他都没有福报啊，他下恶道的时候他没有福报，即使我们不要说他下恶道，我们说他因为没有中福嘛，他做了气概，你怎么办？你讲拜他做了气概了，做人了，变成气概了，没有福报吗？没有中福吗？所以他做了气概，你现在拜呀、啊、拜呀、啊，他喜欢吃的，怎样拜得到吗？他都做人了吗？所以你了解佛法的时候啊，你就知道了，你就知道了。一个人不做啊，真的是很可怜啊，真的很可怜。不管是谁啊，包括我自己的亲人，有时我看到他们不懂得怎么做，我也是没有办法，没有办法的。你众生就是很难度，就对了。真的你要度众生真的不简单，众生他要听啊，马上可以接受佛陀的教法哦，
马上可以接受相信业力的话啦，因缘果报的话呢，不是这么简单。你要遇到这样的人啊，不是这么简单。所以没有办法，我们尽量做咯，我们只是尽量做，讲经说法，开直播跟你们讲咯，你们能听能接受 OK 咯，不能听不能接受也没办法，没有办法的。所以这个就是我认识的佛教很看重这个业，这个业你自己做啊，自己做，你不做没有的。什么你要什么，我你问你问问你自己，你现在做人啊，你要的是什么，你自己去想一想。你一定要很清楚，你现在做人，你的未来呀、啊，你要的是什么东西？你们有没有这样考虑过的？你们是否有没有这样想过？你现在这一生能做到人了，然后在你的时候啦、啊，你要在哪里投身？你们有这样想过吗？还是没有？还是不管，到时再看。我不会哦，我不会这样想哦。我现在知道我要在哪里哦，最少我要有一个目标先哦。所以我知道，因为我有目标了嘛，我知道要在哪里嘛，所以我现在尽量哦，哦，放时间哦去做咯，看哪上法里面，我经典里面我认识，尽量去做就对了，尽量去做咯，不然讲。到最后没有靠谁了，就是靠自己的业罢了，我只能告诉你罢了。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学佛所得到的一个结论。所以如果你们不看重就没有办法了。所以你们不要去管的，你们呢学佛呢，你不要去管其他人讲了，不要去管了。啊，管好自己的修行，管好自己的业。其他人怎样啊，他有得到什么境界啊，果位啊，禅啊，有没有啊，哎呀，那个不是我们的事情了，真的不是我们的事情了。他有不是恭喜他了，对吧、啊、如果他真的有不是杀戮他了，是不是？你的修行修到什么境界，如果真的好，我不是杀戮你啊，我们也不会妒忌你的啦，我们只有赞叹你罢了。因为赞叹你的成就也是一种善业，我们在做吗？没在做吗？所以有时很多很多那些佛友他就问我其他人的东西啊，我一般上都很少要去回答他们的。为什么要知道呢？其他人的东西跟我们也没有关系，我们也不认识的话更加不用谈。所以你要问我的东西，问你自己的修行啊，我现在讲，你不要问我其他人的修行讲，我一般上不会回答你的。我也不要塞喉浪费我的口水去讲解，人家讲错我就要造业，何苦？不要了，管好自己就好了。 OK 了，今晚就讲到这边了。所以希望说我今晚的这个佛法分享呢，可以让你对佛法有一些认识了，但是能帮到你多少我又不知道了。我只是从我内心里面所要讲出来的东西，我所认识的佛法，只是跟你们分享罢了。所以看你们自己啊，这条路，这条修行的道路，你们要不要讲走，看你们咯。你们要不要走，要不要修，是看你们个人啊。反正业到最后你自己去承担罢了。啊，我们也做不了什么，真的做不了什么。OK， 好了，今晚讲到这边了。如果你认为我今晚讲的可以帮助到人家，启发他们的智慧，你不是继续再跟我分享我的这直播？如果认为说，哎呀，不能的啦，废话一大堆 ，OK， 不用紧的，你不用分享的，啊，你自己听听就好了 ，OK。所以，因为我们都不是做网卖的，没有钱的，我们开直播讲解佛法都是没有收钱，也没有做生意，有人看就看，没有人看几个看也是叫做我最少我这一生。这个时候我做了我的善事了，哦，我的善业又加分了，哦 ，OK 啊，好了，我们讲正法的人啊，有时很辛苦了，真的。好了，这个星期四就是我们这边的实体佛学班，在槟城罢了啊。如果你住在槟城，你想要参加，那么你就来喽。如果你没有空的话呢，就没有办法了。这个就是看你们要不要去珍惜这种的因缘，
听经闻法也是一种善事吗？所以这种的善事你要不要来做，看你个人啦、啊、我们也没有强迫你来了 ,OK? 所以如果你们想要来上实体佛学班，你们可以花出你们时间过来 ,OK? 这个呢，这个拜师的这个实体佛学班呢，都是以福建话为主的、啊、都是因为我这边我一定要用福建话讲的，我如果没有用福建话讲的话呢，我的出去的人数更加少，更加没有人来，所以我只有用福建话来讲解呢还会有人来啊，因为在槟城就是要用福建话才可以生存、啊、没有福建话的话比较难生存，所以如果你们懂得福建话想要来参加我这个实体佛学班，欢迎你们过来 OK, 我们一起来在这个时候呢一起做善事。那么如果你们想要来做早餐供养跟午餐供养的话呢，你们也可以过来，那么我的早餐时间是7:30，午餐时间是11:09，所以如果你们想要支持一个出家人增加你的善业，然后呢增加你跟出家人的缘，那么欢迎你们过来做早餐还是午餐供养，这个也是看你们个人啦、啊、哦，我们也没有强迫你的 OK。好，我们一起来念这句诗句，过后我们一起来念发愿文跟回向文。好，我们一起来诵念。是日已过，命亦随减，如少随意，是有何乐？毗达摩达曼萨瓦南阿萨瓦卡亚瓦汉诃多，以我闻法之功德，使我灭除心中诸烦恼。毗达摩达南利巴那萨巴斋哟诃多，以我布施之功德，使我证得涅槃得安乐。毗达摩悉朗玛嘎巴拉雅那萨巴斋哟诃多，以我受戒之功德，使我获得道果的智慧。毗达摩不念阿萨瓦卡亚瓦汉诃多，以我一切善行之功德，使我获得大自在。吉兰提达多萨达摩达摩吽多萨嘎达瓦萨贝毗萨达，愿正法久住，愿一切众生向法致敬。伊米那不念嘎米那玛贝巴拉萨玛嘎波沙丹沙玛嘎波诃多，亚瓦迪巴那巴迪亚，以我一切善行之行为，因我永远不依于之人常意善之事，直到底证涅槃。伊玛诺不念巴干沙巴沙达南迪玛，愿我们所得的功德回向一切众生。沙比沙达苏基昏多，愿一切众生常住以安乐。毗达摩耶帝南诃多苏毗达昏多耶达哟，毗达摩耶帝南诃多苏毗达昏多耶达哟，毗达摩耶帝南诃多苏毗达昏多耶达哟，毗达瓦达迦阿弥夷三菩提不念三菩提，萨比迪瓦萨比萨达萨比布达阿耨不耽多萨巴三巴迪悉迪亚，以此获得积累积的功德，回向与父母亲属、往生亲属、冤亲债主、一切天神、一切众生、一切非见众生、一切生物，愿他们共同来分享我的功德，愿他们永远欢喜这一切的成就。萨度萨度萨度啊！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礼敬三宝、父母和导师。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不当不杰米，礼敬佛陀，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达玛不杰米，礼敬达摩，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三堪不杰米，礼敬僧伽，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玛达毗多难不杰米，礼敬父母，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雅达玛诺达玛巴迪巴迪亚阿迦利亚难不杰米，礼敬导师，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礼敬一拜。啊，接下来呢，曼杰来给你们一个祝福。萨比迪欧比瓦赞多萨巴罗格比那萨多玛德巴瓦文达拉哟。
सुखी दीर्घायु भवाभिव धनसी देशनी च वदापचायिन चातार दामवदन्ति आयुवन्नोऽसुखं बालं भवतु सापमङ्गलं रक्षन्तु सापदेवता सापभूतानुपावेन सदा सति भवन्तो ते भवतु सापमङ्गलं रक्षन्तु सापदेवता सापदामनुपावेन सदा सति भवन्तो ते भवतु सापमङ्गलं रक्षन्तु सापदेवता सापशङ्खानु भावेन सदा सति भवन्तो ते साधु साधु साधु。 OK， 各位佛友 ，Monday 要跟你们大家说晚安了。在还没有说晚安之前呢 ，Monday 再次感恩你们大家今晚抽出你们的宝贵时间，看来自然进来支持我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Monday 加 Monday 今晚弘法一生所累积到的功德与你们大家分享，因为我的功德呢，可以协助到你们早日啊修行没有障碍，啊早日得到圣者的智慧，早日解脱生死轮回之苦。各位佛友，大家晚安。我们下一个直播再见。